老铁，你在这里钓过最大的几斤啊？哎，我还有个手机呗。你又放到车上了？没有啊。你用你那个路也可以的啦。操，那我这个路啊，我还有个手机都不知道哪去了。哦，点点红心，点点红心啊，差不多两斤多。两斤多吧。来了就不要走了啊，今天大货非常多。都知道。狗嘴在，我这个他的嘴巴了。哇，可土货呀，没有。土货是，确实大呀。来，慢慢拿出来。这个，哇，你抓呀？要我抓吗？对，我不这样不好操作。我靠，你怎么又拿到垃圾去了？还发点，来上大货了，兄弟。上大货了啊！巨货呀！抓呀，出来了！巨货呀！漂亮，漂亮！拉拉拉不动了，他呀！拉呀！拉了，再拉了，我来拉了！哇塞！666扣起来，兄弟们！牛！两斤有了，有了，好强啊！哇，又上巨货了，全部分享一波，全网分享！又上大货了，看到没有？你们渔户呢？大土货没有。